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5月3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挥，还有胡一金老师。今天胡适走势让近期金融消费者又空欢喜一场。今天市场全天震荡调整，创业板指数领跌，截至收盘，沪指跌0.47%，深成指跌0.85%，创业板指数跌0.96%，沪深两市成交量只有1.1万亿，比昨天缩量，这个量一直不太让人满意，随时要跌到1万亿以下。今天最主要的是全市场4100只个股下跌，也就基本上是普跌。那昨天反过来了，昨天是普涨，好像是4200只上涨，今天4100只下跌。你说对于金融消费者来说，这个钱在口袋里还没捂热又还回去了，来来回回这么坐电梯，这个也说明昨天股市向上反弹仅仅是个反弹，甚至是诱多。我昨天节目就说了，我说这个是因为特朗普的关税政策被美国联邦什么贸易法院给他挡了一下，后面还有很多不确定性，挡了一下，这个貌似是个利好，所以股市跟着后面反弹一下。昨天节目我就说了，这就是一天的行情，要小心。果然今天4100只下跌，今天跌幅没有昨天涨幅多，沪指今天跌的没有昨天涨得多，那是因为今天银行股再一次立功，有好几个银行不停的创新高。目前沪市的点位3300点以上，你再看它的成交量，你再看看，平心而论，就它现在不具备向上突破的条件，能够稳在这儿震荡已经是烧高香了，你就不能要求太多，因为银行股都已经拉冒烟了。所以金融消费者要保持理性，不要在那儿做梦，想着还要上4000点、5000点，不要被表象所迷惑。我看这个李大霄现在又说什么牛，反正前几天他说是跌不动牛，今天变成涨不动牛，回调牛。胡适就像极了一个人，他的内裤裤腰带松紧带松了，他总是往下出溜啊，你走几步，走个10米20米，那内裤就要掉下来，屁股就容易让人看见。所以走几步，走上一段时间，它就往上提一下就挡住了，接着再往前走，走一阵子又掉下来，掉了又要提上去。你看看，来来回回就这么提上去，像极了胡适。胡适跌到3000点以下，它就救市；掉到3000点以上，它就撑不住了，又往下滑，滑到3000点以下又救。这10几年来都这样，但是它不解决那个松紧带，它就不愿意换一根松紧带。它不解决根本问题。现在胡适眼看着又要往下出溜到一定地步，要献丑了，这个时候一只大手又把这个内裤给提上去。摩根士丹利最近将中资股评级由减持升至与大势同步。摩根士丹利董事总经理表示，关税战仍有多项不明朗因素，所以暂未拟再上调评级，看好中资科技股，相信板块内的企业创新能力强，而且会是国际领先公司，前景相当亮丽。相比 A 股大摩更偏好港股，内地有多项政策支持股市。但摩根士丹利这个董事总经理也强调，他说国家队入市目标在稳定股市，而非将大势推到新高，相信只会在重大波动情况下才会有限的使用，也就是内裤滑到屁股沟那儿，这个时候才来拉一把。摩根士丹利董事总经理也算是说了点实话，也就是国家队进去是为了稳定，他不是要把股市拉到多少点。进一步说，也不是说为了让金融消费者赚钱薅羊毛，你们都在那薅，你们都薅到钱了，那最后谁出钱？它是个零和博弈。所以我一直不厌其烦的讲这个道理，国家队进去救市那是要花成本的，社保基金进去那是不能赔钱的，那是咱们的养老钱。你们这金融消费者去了薅羊毛，你想薅谁的？这是个零和博弈。所以你就看到银行股在拉冒烟了，它就是为了稳股指。所以指数你看还在3300，但是有很多题材股，什么中小股票都不停的在创新低。我们再看东方港湾的但兵，他有社交媒体上发了一个什么？他说投资是个做概率的事业，做我们认为正确的事情，余下交上帝来完成。你看他说不借钱，不融资，这是
但斌说的，也就是不加杠杆，做好个组合，以防万一，就没有万一了。他说另外，真是所有的决策都错了，那我就认赔，去开网约车见钱赚钱了。这是但斌在回复一个网友的这个提问，就是万一出现这么极端情况，你买的什么英伟达暴跌，但斌说了，第一个不融资不借钱也不加杠杆，第二个真的是赔了，开网约车赚钱。这一点我是比较认可但斌的，就是但斌他这个态度，如果你也想在股市里面玩，你就得抱这种态度心态啊，就是不加杠杆不借钱，你拿有限的钱进去消费一把玩一把。如果你要看好，你说我要赌一把，我把我积蓄都放里面，如果赌错了坦然接受，去开网约车。但是但斌人家炒的可是美股，他炒的不是股市。我们再看刚才是私募的基金经理，他是这种态度。咱们再看这个公募基金的经理，新浪基金报道说，道博基金张坚胜说他说当我听到雷军说汽车业务3年内不考虑盈利后，我就减仓小米了。道博基金估计买了不少小米的股票。雷军自己说汽车业务3年内不考虑盈利，这个基金经理张坚胜就说了，我一听就减仓了。手机业务增速从40%掉到20%，汽车还在烧钱，现在 PE 30倍太贵了。这个道博基金这个张坚胜说的对不对，咱们另当别论。我就说雷军这个事情，幸好小米汽车它是在港股上市的，如果小米是在沪市，就他这句话交易所要给他发问询函，就是你作为一个上市公司的实际控制人，你不能乱说你不能为了营销你瞎说。你说3年不考虑盈利，你在沪市上市，你就是个公众公司，你就得为你的股东负责你的股民恐怕几十万个都是你小米的投资人。你说我小米不赚钱，你把这几十万的股民的他们的利益放在哪里呢？你是把这几十万股民绑架了吗？就是沪市5000多家上市公司没有一个敢这么说的，说我们公司不打算赚钱。这个恐怕香港的资本市场在这块管的不是太严，创始人就这么满嘴胡聊。我们再看这个证券的专家刘继鹏老师，他又谈到了内需、消费、通货膨胀。我们看看刘继鹏老师他是怎么说的，大家看视频。从这个通货膨胀的情况看呢，现在我们大力提振消费专项行动方案给你补贴，但是这和市场经济的做法还是有点不太一致，某种意义上也是寅吃卯粮，不可能你年年去买电冰箱去买电脑对不对？所以从通胀情况看呢，现在一个呢就是我们实际感受的通胀和现实中的通胀不一样。就去年我们通胀才0点，政府的工作报告里就明确去年要把通胀搞到3%，最后搞到0.2%，通胀率真的这么低吗？反正在吃等方式上确实感觉物价并没有低，但是住房这一项下来了，中国的通胀住房占了很大一块，因此从这个意义上来说呢，这个数据如果综合的通胀率来看，老百姓实际跟生活密切相关的这些吃的费并没有降低，但是从穿到用确实是在下降。那么第二点呢，我们要想靠消费解决需求端，这个拉动经济，这个努力基本上已经做到极致了。我们现在的储蓄实际上还在增加，151万亿的储蓄也是决定了钱大家不敢花。现在不敢消费的主要原因是什么？一个是这151万亿分布不均匀，可能80%的钱在20%的人手里。第二个呢，就是他未来预期不明确，他不敢花这个钱。实际上这些储蓄也在逐步的消耗，因为中国实际上有2本红利为我们的高失业率的问题在做着保障。一个是我们的 GDP 实际上是从12年下跌的，那年就跌到 7.8 了，以前基本都在10%左右。改革前30几年，我们的 GDP 增长是在10%左右，12年下跌，我们的债务率也非常低，也没有赤字。所以第一本红利是国家国库的红利，这些年也消耗的差不多了。二本红利是家庭的红利，家家都有储蓄，尤其是房地产上涨之后，似乎家家都成了百万富翁。
再加上独生子女政策，4个老人支撑这2个子女以及他们的小孩，也是富富有余。所以现在在拼家庭，国家也在消耗，我们的经济是比较困难的。在我们这样一个敏感期，现在大部分人还能过得去，但已经感觉到困难了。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经济要稳，政治不稳也稳啊。所以如何把货币变为有质量的财产，股市是关键。当然这里边顺便提一提外贸的情况，因为关税大战嘛，中国24年的全国货物进出口总额是43万亿，我们同比增长了 5%， 其中出口是 25.5万，是历史上最高的。我们去年的外贸形势上历史最好，贸易顺差约为1万亿美元，比2023年增加了1700亿美元。大家知道特朗普上来老说要增加关税，大家都提前做了预判。那4季度开始就等于是囤货或者签合同导致这个增长，但是它影响到25年以后的外贸情况。第二点就是民营企业，因为今天我们主要谈资本市场，民营企业是必须提及的。我们现在投资、消费、外贸唯一打响的这一炮就是外贸。我们还说什么以内需为主，实际上根本不是。我们外贸的贡献去年达到顶峰，在这个43万亿里边，民营企业进出口占 24.33 万亿，占 55.7%。再看看外资企业 1.8 万亿，占 29.2%， 这2项加起来就 85%。国有企业进出口额是9297，占 15.1%， 去年是下降了 2.1%。这就是我们外贸的总体情况。为什么中央这么重视民营企业？所有的指标一比，民营企业是我们未来经济发展的一个必不可少的力量。你看看，56是民营企业，29是外资，15是国有，这也很说明问题。雷继鹏老师他说，150万亿的存款主要集中在少数人手上，这个应该也符合判断。20%的人拥有80%的存款，实际上比这还严重。我记得以前有人统计，应该是2%的人拥有90%的存款，也就是说，这个财富越来越往少数人集中。第二个就是存款，就那90%的人的这个存款，它的金额也是在增加的。也就是什么意思？大家以前人均存款恐怕就是2万，现在已经3万、4万了。为什么？大家都勒紧裤腰带，你就是挣3000一个月的，恨不得存2000，对吧？挣5000一个月的存4000。这个刘继鹏老师也说了，为什么存钱？那就是因为大家的未来预期不好。刘继鹏老师有个观点，我非常认可。那为什么现在大家感受到非常难，但是还很稳定？这就是大家比较关心的。现在明明是就业难，各种难，但是社会还好像正常运转，四平八稳的。刘继鹏老师说啊，一个是国家已经在吃老本，还有老本可吃。第二个，家庭也在吃老本，家庭还有老本可吃，也就是中国人高储蓄的导致下啊。但是这个它有个问题在哪儿？它有个问题在这个家庭吃老本，应该是仅限于广大的农村，这个家庭是没有老本吃，所以他们就非常难。我们以胡锡进老师为例，胡锡进老师跟他爱人2个人退休，他们2人的退休金养他的女儿一家，甚至养他外甥女，应该都没问题。这除非他们要求特别高，上贵族学校，要开豪车等等。如果是普通的生活啊，那胡锡进老师的退休金和这个他爱人的退休金，那完全够了，养他们一大家子。大家琢磨琢磨，是不是这个道理？也就是他女儿女婿，即便没有工作，也不至于说活不下去。如果再找一个工作将就一下，那简直他过得还挺滋润。也就是城市里面，只要父母有养老金的，有退休金，家里孩子不是很多，过去不是独生子女吗？孩子不是很多的情况下，那就完全生活没毛病。但是你要过得好，那恐怕还要努力一下。但是农村家庭就没这个条件了，父母没有退休金，有也只有100多、200多、300多。这个年轻人你不努力，没人养你，你说不定父母身体不好，你还得倒贴，你还得养他们。所以农村的压力大，他打工完了工资你不给他结，他就把你房子给烧了，走极端。因为他更缺钱。朝气蓬勃的老年人，死气沉沉的年轻人，生无可恋的中年人，就这意思。所以我觉得你说什么时候出清，这个经济会见底，
只有当家庭财富耗干净了，真的没钱了，养不起了，这时候恐怕经济是彻底的见底。所以说你要这么看，那见底时间还长。所以现在最惨的是哪批人？是父母没有退休金的，这些人你就得努力。你像啃老也啃不了，不仅无老可啃，你还有老人要赡养。我们再看胡一金老师，最近美国的卢比奥不是扬言要把中国在美国的留学生签证要吊销掉，胡一金老师对此也发表了这个看法。胡一金老师说，吊销中国学生签证的事情影响到很多具体学生和他们的家庭，因此也最轰动。卢比奥28日声称，美国将修改签证标准，以加强对来自中国内地和香港所有未来签证申请的审查。吊销对象包括与中国政府有联系以及关键领域的学生。中国留学生在美国的风险垂直上升，两国切断有价值的高等教育联系，看来已经成为趋势。中国社会完全可以坦然面对这个现实，只是美国吊销正在那里学习的学生签证，将对很多个人的学业造成冲击，这很粗暴不人道，等于是让一个个年轻的学子们承受地缘政治变局的痛苦。美国政府很冷血。首先，这个我也不赞成啊，美国政府这个做法。未来你可以从严，还没有去美国的，你可以审查，这个也能说得过去。但是已经去了美国的，你说把人家吊销掉，这个恐怕值得商榷。但是胡一金老师，我觉得没有必要这么紧张和激动。美国不让去，你可以去其他地方。再说美国也没什么好学的，对吧？都日益没落啊。美帝，咱们难道去学他落后的那些陈旧的知识吗？再说关系越来越紧张，我们年轻人可以去俄罗斯、去朝鲜留学啊，还有伊朗啊，这些关系都不错。还有巴铁那儿，他们都非常欢迎。俄罗斯就非常欢迎大国的学生去学习，交学费。咱们也有很多人去朝鲜留学，这不都挺好的吗？没必要那么紧张。正能量俄罗斯比较青睐朝鲜，对伊朗、巴铁那也是赞不绝口。所以说，完全可以借这个机会呼吁年轻人去这些地方留学。加特老师也可以紧急召回他的孩子去俄罗斯修钢琴，去伊朗修钢琴，多好！这个事情还比较急，要抓紧办。因为下一步很有可能特朗普他能干出这事，有可能就把加德老师的孩子家人赶出美国，这他完全干得出这事。所以说我觉得还有很多华人华川粉支持川普的，不知道是怎么想的。上个世纪50年代去俄罗斯去苏联留学，那也很时髦，留苏也是风气，那时候留苏那也是标配，周而复始，一个轮回，兜兜转转呢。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